只要马达上方有这种拉杆的，它都是使用机械齿轮箱来控制摆头。在这个方形的3个角上面，分别各有一个螺丝孔，这种是台湾比较常用的。另外，你在市面上你会看到有另外一种款式，它的孔位设计不是像这样子直角三角形的，是正三角设计的。如果你买到那一种的话，可能没有办法直接装在我们台湾的电风扇上面。如果是双拉臂扇的话，就不要买这一种的，它的设计有点不太一样。为什么这电风扇的摆头会坏掉？主要就是这个里面的齿轮，它可能崩牙了，或者是使用很久，牙齿已经磨损，卡不住了。这个地方轴心的尾部，它就是穿到这一个齿轮箱里面去，利用这个轴心转动，带动里面的齿轮，然后带动摆头。欢迎订阅以及进入频道看完整影片哦。